这里是高台县南华镇，搞到9点多才出发，一直说有沙尘暴，耽误了2个小时。这又是一个什么古城堡，休息的亭子。青海国际物流园，新疆美食城，就是20公里的上坡，前面那个过桥那个坡就比较大了。看看这里司机之家有没有吃的。啊，走吧，没有吃的。哦，好，谢谢。老板，前面山坡还有多少公里啊？就没有山坡的。哦，谢谢啊。哦，好好，谢谢谢。好好，谢谢。先早点赶过去，怕晚上有沙尘暴。谢谢啊。已经骑了快30公里了。应该差不多20公里上路，那出城没有多长时间就上路。他这个路就平了。从南华镇出来23公里这个地方，终于到了下坡的路，再往前面走走。看看有没有吃的。一边是高速，一边是国道。这里有卫生间、餐厅，看见了，就不知道有没有吃的，应该有吧。刚才那个老板介绍的。米饭，米饭也有饭，吃饭还行。吃饭呢？你早上吃饭？那我吃饭。冰的，冰的不能吃。这个冰的怎么是冰的呢？啊，冰的地方不怕冰的。
这里的餐厅是加气站，加气站的。加油，给司机吃的。我们今天吃了个免费中餐。路不好走二三十公里。这边过来就马上知道了。我们都冻感冒了。这里要现在好一点。我这儿来气温好多了。好嘞。谢谢啊。谢谢谢谢。谢谢感谢。别的帮人忙也帮不上。谢谢谢谢谢谢。在路上慢点。好好。看右边那么多太阳能板，282。苦水口一号烽火台，上面是过去古代的烽火台。从南华镇出来大概4公里的样子，然后是23公里爬坡。那他们说的就是要推着走的坡，推着车子走的坡，就去多少公里了。然后后面还有小40公里到清泉镇，清水镇吧，我也不知道，应该是起伏山坡。过了清水镇应该一直下坡到酒泉，但是今天把时间给耽误了，骑不成。起伏路估计的不错啊。起跑在问别人能不能借他们房间搭个帐篷，还有35公里吧，小40公里，都是起伏爬坡路。他说好的有位置，他敢跟你搭？我本来去了，他是这样说的，他说我们这里有人要洗澡。我说我现在不打，我到晚上睡觉的晚上。他说那可以可以，就是那个淋浴房啊，真挺好的，一个是男一个是女，一个大两个大房间空的。他说你晚上要搭到这女的这边面，搭帐篷，真好，又有电又有水，还有洗衣机。好嘛。他看你可以，你休息休息吧。他说往30公里还有30公里到清水，清水也没有住宿。是吗？我就怀疑了。有的人真是鬼敢，清水也没住宿。他跟路，我就问他，我说这路是不是下坡？他跟都一样的，就是这样。他看这个一直都往上，肯定一直都是往上。我就看早上，你看，因为路况不行，赶早不赶晚。他看这个沙尘暴啊，他说不准是早上还是晚上。他说他们这个前两天，老大的沙尘暴没有了，真是可怕。前两天他还有一个，他看到新疆那里更可怕，他讲。是的吗？我跟你讲。不要担心沙尘暴，哪里都有的。因为沙尘暴根本就骑不成。就在这休息嘛，那你没休息。反正明天一天起早呢，赶到酒泉嘛。明天起早赶到酒泉。因为这30公里过后就下坡了嘛。不，他赶的不，他赶一直都是上坡，没什么下坡。有啊，我那个刚正好到酒泉那 DJS。不过我暂时我不搭帐篷，不睡觉，到晚上再看那边。一年刮了嘛2次3次。偶尔会刮那样的沙尘暴，正常就是刮刮风，就是你们想的那种吓人的那种程度，很少很少。我们就看了前嘛，看了前面很少很少，合适就好嘛。再往前过了这个地方，
你只有再走七十五公里，还有一个服务区，也会像我们这种情况。那你们这个不行，他肯定也不行的。合适，他这个泊的要清水，清水镇没有居住哦。清水啊？嗯。清水镇还远着呢，还有三十公里。三十公里吧。啊，而且你们要走，叫我正是顶头风。嗯。一到下午这边基本刮西风。你能不能骑得动？而且前面还有，嗯，现在应该维修变道着呢，有八公里左右的变道，嗯，土路，土路，没事。我们看到这应该是个岗亭，因为这边上就是交警，交警，这个还有颠的，我们去看看，那这边就是要找啥子。这里是云山寺，这个地方叫云山寺。啊，前面那一个交警那个看房子那个空的不知道，他说前面那个有一个就是马路边有一个有一个住户，哦，趁着住宿接着了。哦，这右边，这个右边，啊，这个不也住宿吗呢？哪里？那上面写的住宿，我们问一下。那得有人没人，还在那地方。那去看看吧。这上面写的住宿，我来问问。哪里？那上面不写了个住宿住房？那我来，我去问一下啊。这个。不敢，他不敢前面吐露。那全部是他打的船的这个。那也不能吐。啊，前面有个临站的就有五个车的，咋吃面的五百公里？哦，我们查的没有，就在临站嘛，一个车开。身份证啊？有啊，还没身份证哪敢出来？嗯，好的。嗯。这里厕所在哪里？晚上上厕所？那边，那啥，我们看见，你看。哦，那个地方。嗯。嗯，反正你不要乱吵，就是那边。谁呢？他的背心，算换那个被单子，不塞背心不行。被子换个，你给你们干那个换一双。哎，我们这也没有这太不怎么的。嗯。这我们这都算好一点的。大家好，我是老胡，今天是4月10日，从南华镇到酒泉是144公里，从酒泉到玉门关也是140多公里，从玉门关到瓜州也是140多公里。按正常的骑行，一天都可以到。但是昨天听人家说，这几天有沙尘暴。有人就不敢骑行，我的举荐就是今天早上打开窗子，外面都是风平浪静的，应该可以骑行。如果起风，它这的风应该跟西藏的一样，都是西藏包有雨，它一般都是晚上下，白天下的少。这里有风，应该也是晚上才有。然后起跑就问了别人说是要到晚上7点才有，然后急急忙忙的9点多了叫我出发，这个时候你出发最佳时间已经少了一个小时。别看一个小时骑得好可以骑10几公里，这10几公里如果是上坡的话，也让你要多踩几下。然后我们就骑行的时候速度也并不快，骑了越到这后面呢坡越长，到最后我才知道这个到那个清水镇70公里，全部是上坡，其中有20公里，按他们说的话，就是要推着自行车往上走的。
但是我们基本上都骑上来的，速度也不快，和走路差不多。骑了30多公里，然后起跑骑不动了，就想休息。我休息就趁早吧，然后在这个云山子这个地方叫云山子，搞了半天还是去了这里，还好有住宿，20块钱一个人。今天也没劲说话，住宿应该还好吧，不管什么样比外面搭帐篷要好点点。但卫生肯定没有自己的睡袋好。如果是早上8点钟就出发的话，应该是1个小时你打12公里均速啊，70公里，前70公里都是缓上坡，有这70公里缓上坡，其中有20公里是难爬的，比较陡的坡，就是就是1个小时12公里，5个小时就是50公里，60公里，60公里，8、9、10、11、12。1点至2点可以把这70公里给骑完，然后70公里都是缓下坡到九曲，70公里缓下坡，3个小时应该是足够了，就是2点、3点、4点、5点，再跑1个小时，6点就可以到九曲，7点就有点晚了。怕有风，我说在甘肃新疆这里沙尘暴是家常便饭，没有那么恐怖，不需要搞得那么吓人。没有肉，这个里面。汤的。汤。切小一点，切小。他那其实烧的好些，这就把汤的汤粗，还有粗给嘛。哦，我就那个酱油粗在一块。那就把这酱油粗倒点牛肉。嗯。那就要怎么给他皮的？不啊皮。手干净了。那个袋子往旁边拿的面，那个袋还烧着了。不对，那主要人在边还有什么要紧？你把水沥干了，人家这草不弄了，今天是水盐弄草了。啊，有刀吗？把刀把它逼逼，把水逼逼。来，你听我不错，把刀把逼。不要紧了，怎么讲？不要紧，能把逼成这稀花的了。什么是水？不要紧的，就是有关系。把你倒水的油都可以用。我总觉得好像不对，这个应该把刀逼逼的，我把刀逼逼。我那个说话的，我那个脚，我那个包吧。怎么了？我刀子都不要了吧？啊！刀子都不要了吧？
这样的。不对啊，我是居户嘛，不在这住。下面怎么去？你知道，古巴。我装的女装嘛，没辜负的嘛，人家给我穿的，我跟你告诉你。我怎么可能？我这个冬还真穿。辣椒炒白菜。对。吃那个哦，还炒好的。不吃不然的话，搞得皮不多不好吃。炒的皮下，我炒的有点炒了。啊，那加白菜吗？那搞炒吗？加白菜就倒水的。嗯，对的。啊。还要加白菜。嗯。你不贪不？这个不然不能多的，多了就不好了。我们不懂哦。嗯，有东西。咋了？啊，有啥了？嗯。我就不管了，我就洗米去了。你看，行吗？还要吧？走走走走走，好好好，好。你叫他放那个生力。啊。你就学个做那个生力。你给做吧。你看，不错。这啤酒还有点香，哎呦，这个条子我都找不到地方放，看过吧？我的那个泡奶粉的那个那个呢？啊？我们放这里了吗？放这里。我们就放那里吗？我那个泡奶粉的那个，哎呦，都有，都放过。你穿吧，死。啊？那个泡奶粉的那个小壶头奶粉，那个火锅肉。拿这没有油就不好吃。嗯嗯嗯嗯，完了。这个要把你辣椒籽整掉。这啤酒还够猪肉的。你告诉我，黄河啤酒。你不能我。这个是不是？
想你说。啊，他都有问了。嗯，我和刘阿贵，早不晓得这个胡子都鼓励到，看到没有？还是蛮淡的。我老板好些。啊，吃吃结束，我老休息。哎呦，我的妈逼！哎哎呀，黄，这个酒，你看，一般啤酒就五度、五六度，我那十一度。怪不得。哎呀。嗯、味道怪好，有点像我们那个八九十年代啤酒。那、啊、买一瓶带的不就是，都是买得到。你背的怎么买？不，你到那个酒泉也有嘛，不都是甘肃地界？你看看那，那讲起来。嗯，3块钱一瓶这个。又便宜。啤酒啊，我在哪个地方有个啤酒2.5块，不便宜。便宜、哦，万一怎么？我们店里买不叫要饭馆里买就5块嘛。我们家里买多少？我们家里一般现在啤酒杯就是，餐厅买大概就3块嘛，2.5块。我买那个3层不就是2.5块的？好，没得好过我们。嗯。